唱了吗？这一段应该都识啩。其实命运就像大厦，如都市幻化，凌乱如灯火中的密码。露台看看世界吧，这个天下用尽方法建立这一个家。卑躬屈膝的花，为都市腐化，零落时灿烂这个家。如果未开吧，不怕倒下，花开花飞花似画，经得起变化。我相信我们呢都是经得起变化的。一个香港遇到一个疫情，遇到困难的事情，但是只要你深信你是捱得过的，一定行得到的。送给大家，心林。